一名中国妻子为了给日本丈夫报仇，花30万元雇佣俄罗斯杀手，冒充欧洲某个国家的大使，杀死日本丈夫的生意伙伴。这起案件是中国首例雇佣外国杀手复仇的案件。时间回到上世纪90年代，身材娇小的童某是江苏人，从北京某大学法律系毕业后，在结识了日本留学生秀昭后，童某不顾家人反对，毅然决然地嫁给了这个日本留学生。结婚后不久，秀昭向远在日本的父母借了一笔钱，打算在朝阳区开一个日本料理店。然而当时他还是日本留学生的身份，无法以自己的名义在中国开店，所以就找了一个中国合伙人齐某。日本留学生秀昭投资60万，合伙人齐某只投资20万，然后以齐某的名义注册营业执照。虽然秀昭投资的钱远远高于齐某，但是两人各占45%的股份，剩下10%的股份留给厨师。秀昭之所以愿意平分股份，是考虑到当时他还在读书，只能在课余时间打理店铺。齐某虽然投资少，但是需要多花一些时间和精力。1996年11月，这家日本料理店正式开业。然而经营一段时间后，齐某却经常抱怨一边读书一边创业的秀昭帮不上什么忙，所以店里的生意很差。而秀昭则怀疑齐某在隐瞒经营收入。不久后，两人解除了合伙关系。散伙后，秀昭要求齐某清算店里的财产，他想要回属于自己的那一部分钱。齐某却一直拖延，无奈秀昭只能请学法律的中国妻子童某帮忙要钱。然而面对这笔糊涂账，学法律的童某也很无奈。不久后，秀昭发现齐某又开了一家宠物店，生意火爆，还买了一辆奔驰车。秀昭感到十分的郁闷，感觉愧对自己远在日本的父母。不久之后，秀昭就被活活气死了。在妻子童某看来，丈夫的死就是因为给齐某气的，从此在童某心里就埋下了仇恨的种子。他打电话给老同学王某诉苦，表示想雇杀手报仇。王某则劝他说，我们是学法律的，千万不要做这种傻事。听到这番话，童某只能含着泪点头，暂时打消了报仇的念头。然而就在丈夫秀昭的葬礼上，齐某的出现又再次点燃了童某的怒火。葬礼当天，童某见齐某还有脸来参加葬礼，就拉住他要求尽快算清店里的账，把钱还给日本的公婆，好了了丈夫临死前的心愿。然而齐某还是死不认账。从那一刻起，童某就铁了心要为丈夫报仇。因为缺少证据，所以童某感觉打赢官司的希望很渺茫。于是在安葬好丈夫之后，童某再次找到老同学王某帮忙雇佣杀手。王某多次耐心劝说，但是童某还是决意要报仇。无奈之下，仗义的王某只好给他介绍了一个讨债人，这个人是做讨债生意的，自然也认识一些亡命之徒。通过这层关系，童某最终以30万的价格雇佣到一名俄罗斯杀手。这个俄罗斯人身材高大，曾多次帮别人成功追债。然而童某此时已经被仇恨冲昏了头脑，只想要齐某的命。于是那个讨债人让俄罗斯杀手假扮成欧洲某个国家的大使，找到齐某后将他骗上车。将车开到一条偏僻的路上时，俄罗斯杀手突然从后面给了齐某一锤。齐某顿时感觉脑瓜子嗡嗡的，他捂着脑袋跪在地上求饶。话还没说完，杀手又请他吃了2颗花生米，最终齐某中弹身亡，尸体则被扔到一口排污井里。报仇雪恨后，童某去了一趟日本看望公婆。在日本，他突然接到了同学王某的电话，说那个俄罗斯杀手和讨债人都被抓了，警方正在通缉他，让他千万别回国。但是童某看望日本的公婆后，毫不犹豫地马上回国自首。最终俄罗斯杀手被判了无期徒刑，那个参与谋杀的讨债人也被判了无期徒刑。童某被判有期徒刑15年，而给他介绍杀手的王某则被判了6年。好了，今天的案件就讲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